还觉不够，顾耀林不惜撕开他们兄弟心中血淋淋的伤口，来警醒他的兄弟别对赵离心怀希望。那是发生在赵离遇捂死顾母第二天夜里的事。那次赵离非但坏事没有做成，没杀了顾母，还被顾家三兄弟联合拼死抵抗，伤了颜面。白天他一天都不动声色，晚上居然提着刀冲进顾家兄弟的房间，叫嚷着老娘要剁掉你们反抗的手。混战中，那尖利的刀刃在顾耀庭的背后留下一道触目惊心的伤口，机遇要了顾耀庭的性命。而赵离自己被吓到，不管不顾地溜到镇子上藏了几天，全然不顾顾耀庭生死。几天后回来，他非但不觉得自己有错，还对伤重的顾耀庭拳脚相加，怨他受伤不去搬货，家里少了收入。这是人能干得出来的事情吗？我没忘。顾耀瑜艰难地说。顾耀庭也沉默了。这么算起来，就算赵离救了他，也只是还了之前欠下的虐债而已，不，远远不够。旧事重提，兄弟三人的心里也不轻松。大哥，抱歉，我只是怕你们不清醒。顾耀林的声音染上歉意，难得不是冷冰冰的语调。没事没事，多亏了你，我现在完全清醒了。那这次入山发生那么多事情，七主他有没有怀疑你啊，大哥？顾耀瑜将重心重新牵引到今晚聚在一起商量的事情上。本来他们是不想走到这一步的，赵离死了，他们的处境也举步维艰。可就在赵离欲将他们送给张芳为祭的时候，他们彻底爆发了，不想再忍了。这次进山误闯虎穴，都是他们早就计划好的。他们不知道，现在的赵离真的很冤，完全没有他们兄弟猜想中的那个意思。那女人那么愚笨，除了吃喝嫖赌没一件上心，你觉得她会察觉吗？顾耀林对赵离是不留余地的嫌恶，讽刺道：再说了，你觉得那个女人如果真的怀疑大哥，还会救大哥回来？我倒是真没想过她会救我。顾耀庭至今都不敢相信赵离救了自己，换做之前，他没在他死后补上几刀，都算是仁慈了。顾耀林不多想，总结道：不管怎么样，我们都得万事小心，不知道这个女人究竟在憋什么坏心，千万小心，看顾好娘。那是当然。赵离做梦了，梦中场景变幻莫测，一时他笑逐颜开，牵着那个男人狂奔在学校的角落，一时场景又变换成他哀切地质问着为什么。偶有几个陌生的场景闪过，那是属于古代赵离的记忆。他看到赵离拿着刀，顾耀庭倒在血泊中，奄奄一息。赵离喘着粗气从睡梦中惊醒，他扶着疼痛欲裂的头，恍惚觉得难以呼吸，一种无力的窒息感几乎将他淹没。离君，你怎么了？是不是做噩梦了呀？离君被噩梦吓着了吗？耳边忽然响起一个邪气四溢的魅惑男声，婉转多情，勾人心魄。赵离被这突然出现的声音吓了一跳，一掀被子，没控制住手上的力气，一下子把躺在身边的楚尘一起掀了下去。疼！楚尘结结实实屁股落地，顿时叫疼。此时赵离也反应过来，迅速点燃了床头的油灯，看着缩在地上楚楚可怜的楚尘，立马翻身下床去扶。你怎么在这里啊？赵离惊慌且疑惑。七主你好狠心，居然把楚尘从床上推下来，
摔得楚晨好疼啊！赵离一来扶，楚晨便像一只八爪鱼一样，双手紧紧地缠住了赵离的腰，刻意掐尖了声音，柔柔控诉。赵离莫名其妙，不知这朝夕之间为何楚晨的变化如此之大，手都不知往哪里放。看着楚晨那俊美中透着魅惑的脸有些不争气的发热。美男这么投怀送抱，他差点招架不住啊！我不是故意的。赵离解释着，不着痕迹地从楚晨的纠缠中抽身，寻了一个两人都相对有空间的位置，对楚晨抱歉地傻笑。这厮三更半夜不睡觉，是想整什么幺蛾子？他什么时候进来的，他全然不知。都怪这破木门，不仅没个锁，也破到几乎关不紧。七主，就当你不是故意，那你现在这么避着妾身又是何故？楚晨不傻，自己主动投怀送抱，赵离非但没有借机亲近，还表现得刻意疏远，好似对他完全失去了兴趣。难道这短短几个月的时间，赵离已对他失去了兴趣？可他们分明连一次同房都还没有过。思及此，楚晨心慌，又讨好的朝赵离粘过去。没有。赵离假装喝水，再次避过楚晨缠上来的手。他很有自知之明，深知楚晨今夜如此反常，绝不是真心想与他亲近，只不过情势所逼，他想寻个稳妥的庇护罢了。可就算楚晨虚情假意想与他交欢，寻求安全感，也得他同意才行啊。这一没感情基础，二又心思不纯的，他能下得去嘴才怪。七主，你是不是嫌弃我了？你嫌我脏，所以不愿与我亲近，是不是？男人的声音带上了哭腔，仅着一身单薄的白色中衣，站在春末夜寒的空气里，好看的眼睛迎着水汽，双唇紧紧地抿着，倔强中带着妄自菲薄的脆弱。赵离看着这样的楚晨，心蓦地一软，慌忙解释道：不是，你不嫌弃我样貌丑陋，一无是处就已经很不错了，我怎么会嫌弃你啊？那七主为何不愿意碰我？不就是嫌我青楼出身，家世不够干净吗？楚晨不信赵离之说辞，委屈中隐隐不安，看来得下副猛药才行了。他暗中酝酿了下感情，一颗晶莹剔透的小水珠就在他眨眼的瞬间掉下来。本只是欲作戏一番，可哭着哭着，竟然一发不可收拾。这2日的惶恐不安，对过去青楼生活的深恶痛绝，还有对颠沛流离生活的恐惧，压得他濒临崩溃。楚晨抱着自己蹲到地上，嚎啕大哭。他真的不想再过看人脸色、任人欺侮的生活了，他必须给自己寻个可靠的保障。经过白天的一系列事情，他在赵离身上看到了希望。今夜他做好了十足的心理准备才来寻赵离，可赵离的表现简直出乎他的意料。他避他如蛇蝎的模样，就像已经厌弃了他一般。不可能，他一直对自己的样貌身材十分自信，若是连这副皮囊都遭人嫌弃，那他还有什么可以吸引人的资本？你别哭啊，我真的不是那个意思，你很好，好到我自惭形秽，是我没准备好。赵离手忙脚乱地安慰着，扶着楚晨坐到床沿，又拿起被子将其单薄的身子裹住。看他那弱不禁风的模样，真怕他冻着。你放心，就算是哪一天你嫌弃我了，我也不会嫌弃你的，我会尽我所能的护着你，不会再让人把你带回青楼去。你安安心心的住下，我会解决好所有的事情，别怕啊。赵离非常清楚楚晨今夜来此的目的，也明白之前还以死相逼不肯委身于原主的楚晨心中忍下了多少的恶心，才逼着自己爬上了他的床。
他很心疼楚尘过往的遭遇，所受的苦难，还有泥潭深陷的挣扎。既然他入主了赵离的身体，成了楚尘名义上的妻主，那他必定会竭尽所能的助他逃离炼狱之地。听了赵离的话，刚刚止住眼泪的楚尘又忍不住哭了起来，一双手环上站在床边的赵离，整张脸埋在赵离的怀里。他真的很惶恐，很惧怕。他虽十分不喜赵离，但比起委身于赵离，他更害怕赵离再将他送回青楼去。心底深处，就连他自己都唾弃自己痛哭卖惨的行为。可他真的只是在卖惨吗？也不知是何缘故，自记事起，他没有任何关于自己幼时的记忆，全然不知自己的身世。颠沛流离的日子里，他也曾被数个好心人收留过，也是那些所谓的好心人们一次次弃他于不顾，辗转将他不知变卖了多少次。每一户收留他的人都说着让他安心住下，会对他好，可是最后呢？哪一个不是瞧着他姿色非凡，想要强行霸占他的身体不如愿，便翻脸不认人，将他高价转手，反反复复，直到将他卖进肮脏的青楼，那个人间炼狱。为了保住清白，他学艺卖唱，虚伪卖笑，周旋于不同的女人身边，身子虽还干净，可是一颗心早就千疮百孔。什么是真心？自他有了记忆起，那便是个稀罕物，他可从未见过，自然他也不会有。将楚尘哄睡着后，赵离辗转反侧，一夜未睡。凌晨天刚亮，他就悄咪咪地爬起来，动作极轻，做贼样的爬下了床。床上楚尘呼吸均匀，还在熟睡。赵离怕吵醒了他，小心翼翼地帮他拉好被子，放轻脚步出门去了。昨晚楚尘表现出完全崩溃的模样，诉说着他的苦难和痛苦。他哭得悲切，似是要把这么多年所受的非人委屈全都哭出来。赵离不蠢，楚尘拿他当护身符，想要将他拿捏，他配合着他，扮演好一个救世主的角色便够了。只是和一个刚认识的男人盖着棉被纯睡觉，他的心里多少还是有些忐忑的。他整夜都不敢睡着，楚尘那小子倒睡得安稳。赵离走到大堂门口，见厨房已冒出炊烟，他有些意外。一进厨房，就看到顾耀瑜拖着不太方便的腿脚在灶子边忙前忙后。瞧着顾耀瑜行动不便的模样，他的视线止不住被顾耀瑜的腿吸引了去，一双眼睛盯得格外认真，心中琢磨着，不知道顾耀瑜这条腿到底还有没有治好的可能。摸一摸应该会更有用，光看也看不出来啊，我又不是 CT 扫描仪。赵离郁闷，旁若无人地嘀咕出声。顾耀瑜被突然响起的声音吓了一跳，一种深植于心的恐惧让他握勺的手吓得一抖，勺内盛着的滚烫肉汤当即洒在了他的脚背上，痛得他当即嘶叫出声。没事吧？我看看。赵离连忙走过去，蹲下掀开他的裤腿一探究竟。自从腿断后成了跛子，他对自己的腿就非常敏感，平日里装作若无其事，心里却有一道深深的沟壑，让他活得卑微且小心翼翼。平时赵离对他的腿非常不满，开口便骂他臭瘸子，他更是因为这腿受了不少打骂和嫌恶。但此时赵离不仅担心他被烫着，屈身检查，还毫不避讳地去抚摸他的跛腿。他受宠若惊之余，心里还是对赵离行为未知的深深恐惧。毕竟赵离那次差点强了自己的记忆太过深刻，
以至于他对赵离的所有接触都很是抵触和充满抗拒。但碍于赵离的脾性，有口难言，唯有恐惧。赵离稍稍检查一番，便知道这腿还有得救，只是救助的过程要惨烈些。不知由着赵离过去的残暴做派，顾家兄弟会不会怀疑他居心叵测，说是救人，实则是折磨人。算了，给顾瑶鱼治腿的事情还是以后再说。现在他应该愁的是怎么还赌房的债。还好没事，只是烫红了。你去拿个湿布湿敷一下吧，接下来就交给我了。赵离动作豪迈，一把扯起碍事的袖子，拿过顾瑶鱼手中的汤勺，转身对付那锅香喷喷的肉汤去了。吃肉是赵离的人生信条，活着吃不到美食，等于行尸走肉。他没看到站在他身后的顾耀鱼望着他的背影，久久不曾移开视线。他似乎真的变了。三弟，你知道二弟去哪儿了吗？顾耀庭从篱笆外走进来，一脸愁容地问道。顾耀鱼茫然摇头，回答道：不知道啊，从吃早饭时二哥气得离家，就不见二哥踪影了。顾耀庭一阵犯难，他已在村子里都找了一遍，还不见顾耀林人影。本以为他出去散心一圈后可能就回家了，但也没有。他本想叫上顾耀林一起将剩下的老虎肉和虎皮去镇上卖了换钱还债的，现在找不着人，他只能一个人去了。知道了，三弟，我要去镇上一趟，你在家里等等，晚点他再不回来，你就再到村里找找。这找不到人的，确实让人担心。顾耀庭说着就要下去准备行囊了，迎面撞见一身红艳似火的楚尘，心里想到什么，膈应着铁青了脸。顾耀庭回想起早上赵离没进房一会儿，他们就看见一夜都不在房间的楚尘衣衫不整，睡眼惺忪地从赵离的房里缓缓走出来，如弱柳扶风，唇边竟挂着一抹浅笑。众人皆为之愕然，一副见了鬼的表情，又联想到楚尘一夜未归，他们似乎明白了什么。他们还担心了他半宿，谁知道人家是上赶着去投怀送抱了。对上顾家三兄弟疑惑的眼神，楚尘也不解释，明媚妖娆绽开一个邪气的笑。早呀，我去换身衣服就来吃早饭。待楚尘走回偏屋，顾耀林就一阵恶心，忍不住摔了筷子，冷言道：真叫人像吃了苍蝇一般恶心，果然是出身傅柳轩的戏子，人尽可夫的。二哥，顾耀瑜开口制止了顾耀林的恶语，替楚尘辩解道：也许事情不是我们想的那样，更何况楚尘的际遇也是我们无法了解的。你就会说软话，他当时进门的时候哭着喊着抵死不认，我们兄弟为了帮他，当晚被赵离那恶妇打成什么样了，你都忘了吗？顾耀林气得完全吃不下去饭了，一甩身子就出了家门，至今未归。哼！一想起早上的事情，顾耀庭没有好脸色，越过楚尘便走。他们对楚尘的态度就像对待一个叛逃敌营的逃兵，极其轻视和瞧不上，却没想到迎面又碰到了赵离。哎，正好我正打算进山采药，劳烦你将我昨日猎杀的老虎送到镇上去变卖，看能不能置换些银子。赵离捣鼓着一个破布包裹的行囊，生怕自己忘带了什么。细想也没什么好怕的，他带好一身蛮力，便天不怕地不怕了。不用七主劳心教导，我还未愚笨到不知接下来该做些什么。顾耀庭对楚尘的行为不满生气，火气也烧到了赵离的身上。说罢也不等赵离吭声，就钻回自己的小屋去了。赵离一阵莫名其妙，心想今日还未招惹过他吧，
连早饭都是躲回屋里吃的，够给面子了吧？怎么还是不满意？遂有些气闷，和顾耀瑜、楚尘简单告别后，便离开了家。一回生二回熟，有了第1次的进山经验，赵离第2次进山格外顺利。入了山，便像一个没了束缚撒欢的山野猴子，这里窜一窜，那里钻一钻，寻找着草药，并且收获颇丰。这个原始丛林因危险重重，以至于人烟稀少，只要细心寻找，一些寻常草药遍地都是。但这些草药并不值钱，名贵草药更是很难见到踪影。想要靠这些寻常药草还清债务，简直痴心妄想。还是打猎吧，兽皮价值昂贵，比采药靠谱多了。赵离心里已在谋划其他的生计。进来时，赵离先折了许多软枝，编了一个盛放草药的筐子。现在劳作一天下来，他的筐子已经被装满，他也打算在天黑前收工回家。他鼻尖一动，闻到了什么，又努力地闻嗅了几下，眉心不禁皱起，紧蹙在一起。好浓的血腥味啊！本着不作死就不会死的探究本能，他往血腥味飘来的方向寻了过去。眼前出现的一幕使赵离倒吸了一口凉气，他马上小跑着往那边血泊中垂死的男人奔去。黄昏落日的余晖下，树影交错，男子奄奄一息，浑身是血，昏死在杂草丛上。他那一双好看到勾魂夺魄的桃花眼紧闭着，本就冷白的皮肤因失血过多苍白如纸。他垂死之境，难受地蹙紧了眉心，居然是顾耀林。赵离来不及多想，一下子撕开顾耀林淌血的衣服，查看他身上的伤口。男子肤白胜雪的前胸上流着血，一道深可见骨的抓痕，其他地方还有七零八落的伤口和咬伤，像是和野兽搏击留下的伤势。赵离迅速点了止血穴位为顾耀林止血，而后从身后的筐子里翻找出止血的草药，放进口里嚼碎，给其敷上。生草药的味道实在不敢恭维，赵离一口苦之，胃里翻江倒海。幸好他发现得早，再晚一会儿，顾耀林非死不可。好好的家里不待，他怎么会在这里？管不了那么多了，当下之急是要帮他清理伤口。可这荒山野岭的……对了，那个老虎洞……疼！昏睡中的顾耀林悠悠转醒，醒来，他首先感受到的是拆骨碎肉般难以忍受的疼痛，就像是被人生生肢解，痛不欲生。你醒啦？果然，那灵芝有用。赵离满脸疲惫又欣喜若狂，他手上拿着止疼的草药，正欲给顾耀林上药。说来也是幸运，他把顾耀林带回山洞医治，因止血的药草不够，迫不得已出去再寻药草，居然让他撞了狗屎运，采到了一株灵芝。回来他就将灵芝下药给顾耀林服下了，也正是因为有灵芝吊命，顾耀林才能这么快醒。我无耻！顾耀林激动地弹坐起身，浑身散架般的疼痛也没有延缓一下他袭向赵离脸上的拳头。他居然脱了他的衣服，他都这副样子了，莫非还想趁他重伤想轻薄于他？他断然抵死不从，这个下贱胚子让人恶心。赵离不备，脸上结结实实地挨了顾耀林一拳，火辣辣的疼痛使他有些眩晕，大脑短时间的宕机，简直不可理喻。赵离被惹怒了，一手抓住顾耀林还想挥过来的拳头，嘶吼道：“你能不能清醒一点？我是在救你！”顾耀林被吼得一愣，本来以为自己必死无疑，当下却还好好的活着。
身上的伤口经过细心的处理，已止住了血。反观赵离，披头散发，灰头土脸，疲惫又狼狈不堪，身上只着了一身单薄的中衣。他外衫残骸破落地被扔在地上，其他的已变成纱布缠在了顾耀林的伤口上。真是他救了他。望着赵离脸上那抹鲜明的红，顾耀林心中第一次对赵离感到抱歉。可他什么都没说，睁着一双冷冷的桃花眼盯着赵离，里面不再只有冷漠和疏远，生出了许多陌生的情绪。安静点，别乱动，再扯裂伤口，受苦的还是你自己。赵离气还未消，尽量保持平和地劝道。接下来顾耀林就表现得相对比较听话了，任赵离捣鼓，不再吭声。赵离见状，又联系到之前的赵离对顾家兄弟犯下的罪行，也便不再计较刚才的一记拳头了。医者仁心，现在他只想好好处理好顾耀林的伤。一波未平，一波又起。赵离正专心替顾耀林医治，突觉身后有一股凌厉的杀气。他心惊回头，正好看到顾耀庭挥着棍子正打向他的头。他反应迅速，徒手将棍子接下，才堪堪避开了一场灾难。你干嘛？赵离彻底爆发，无边的委屈和苦闷涌上心头。他简直受够了，这个破世界究竟还想要对他施加多少无从辩解的恶意？你们就这么想我死吗？是你想我们死，赵离，你居然想杀了二弟！顾耀庭行凶未成，却被发现，心惊胆战之余，还抱着豁出生死的决绝。他居然想杀了他的亲人，绝不能原谅！蠢货，我是在救他！赵离气到极致，黝黑的脸上全是怒气，活像一个黑面阎王。顾耀庭被唬得不敢轻举妄动，询问的视线看向顾耀林，寻求解惑。顾耀林艰难点头，确定赵离说的话，道：大哥，别冲动，是七主救了我。我不知道，我只是……得知真相，顾耀庭又慌又悔，一时不知该怎么解释。滚出去，不然这人我就不救了！多日所受的委屈和前世不堪回首的回忆，终于压倒了赵离心里最后的理智。他冷着一张脸，要把顾耀庭赶出山洞。七主，顾耀庭还想解释，但看到赵离的脸色，不敢再多说什么，默默地退出了山洞。他刚出来，就看到了拿着火把从另一边过来的楚尘。后者不知发生了什么，关心地问道：找到人了吗？顾耀庭憋红了一张俊脸，愣是一声不吭。他差点当着赵离的面杀他。自溺水醒来，赵离的脾性才刚刚有所转变，会不会因为他这鲁莽的行为，又变得和以前那样心狠手辣？顾耀庭思及此，恼怒地一拳砸在身后的岩壁上。他真的太冲动了。你这是干嘛？七主呢？他是不是在你身后的洞穴里？楚尘一顿莫名其妙，望着顾耀庭身后的山洞隐隐透出火光，猜想赵离在里面。只是他刚准备进去，便被顾耀庭拦住了。先别进去，七主正在给二弟医治伤口，刚把我赶出来，还在气头上，先别打扰他。医治？赶出来？气头上？楚尘抓住了重点，很是诧异。这几日赵离温和爽朗的不像话，别说生气，就连对他们大声点说话都不会。此刻又怎么会在顾耀林受伤的情况下大动干戈，将顾耀庭赶出山洞？莫非是顾耀庭做了什么惹他生气的事情？顾耀庭有些难以启齿，最终还是在楚尘的逼问下，将事情的经过一五一十说了出来。你怎可如此？
楚尘气到身体发抖。你知不知道七主难得变得如此温柔平和？若是惹怒了他，咱们还有什么好日子过？楚尘思前想后，又觉得想来想去也没用，还不如进洞一探究竟，看看赵离有没有因此生气。他一甩衣袖，不再看顾耀庭一眼，气冲冲地跑进洞里试探赵离去了。七主，七主！楚尘跑进来，一看到衣着单薄、仪态狼狈，但心情还算平和的赵离，心想，既然顾耀庭惹怒了七主，那么他表现的机会就来了。彼时赵离已为顾耀陵医治完毕，正在水池边清洗双手，情绪已回归了以往的平静。离君，怎么样？你没受伤吧？楚尘靠过去，关心地查看赵离周身，很是关心。赵离干涸的心似是涌进了一股暖意，有些感动。不管楚尘是真心还是假意，这一天的折腾使赵离变得很容易满足。他浅笑着安抚楚尘道：“我没事，你放心。”楚尘停止了动作，凝着一双多情的眸子望着赵离，一副充满担忧的模样道：“我在家里担心死了，我好怕再也见不到你了。”说什么傻话？赵离笑着摇头，似是听到了什么好笑的笑话。楚尘见赵离宽容，整个人都粘上去，缠着赵离说着小话。随后进来的顾耀庭见着这和谐美满的画面，心中只愿楚尘不争，小手段一个接一个，没半点骨气。他看不下去，也管不了，只好走至顾耀陵身边询问其伤势去了。正好，你们把他带回去休养吧，我的草药还没采全，先留在山里多待一天。为了帮顾耀陵疗伤，他的药框子已少了许多药草，他要将其补全。况且他还想再回到昨日采到灵芝的地方碰碰运气，看看还能不能在那里采到一些像灵芝一样名贵的药材。顾耀庭还未来得及搭话，楚尘就迫不及待地粘上去，抱着赵离的手臂道：“离君，我和你一起去。”当务之急，他须得在赵离心中留下分量，同甘共苦什么的，最能促进感情，不是吗？顾耀庭一阵语塞，神色复杂。山中危险，你还是先下山吧。考虑到实际问题，赵离不想同楚尘结伴。后者一听他这么说，当即摆出一副受伤的小动物模样，委屈巴巴望着他，似是一种无声的控诉或哀求。赵离很快便招架不住，松口道：“怕了你了，那就一起去吧。”楚尘喜笑颜开，眼底是一抹得逞快意一闪而过。等赵离二人走后，顾家兄弟望着那早已没有人影的洞口出神，心中各有所思。大哥，赵离好像真的变了。顾耀林的声音还有些虚弱，想着这2天的经历，他脑海中又浮现起了赵离为了照顾他疲惫憔悴的模样。他还是那黑瘦的样子，可一双杏眼看人的时候，好似熠熠生辉的漂亮宝石，装着善意和美好，有着难以抗拒的吸引力。那女人的眼睛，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干净且好看了？顾耀林想到这，赶紧摇头，把这个可怕的想法从脑海中甩出去。是啊。顾耀庭赞，深深叹气。我都搞不清楚眼前的赵离和曾经的赵离，哪个才是真的他了。另一边，山林浓密处，杂草丛中，赵离正专心致志地拿着一根棍子蹲在地上刨土。他有些兴奋，急于将地下的东西刨出来，因为他如果没有认错的话，这埋在地下的草药很有可能是名贵的三七。三七素有人参三七之美名，具有化瘀止血、活血定痛之功效，主治出血症、跌打损伤等。若真是三七，就算不拿去卖，
拿来给顾耀林补身子，他的伤也可以快点好。经过一番努力，赵离很快就得偿所愿，将埋在地下的东西完整的取了出来。瞧其特征，闻其味道，赵离大喜，果然是37，个头还不小，并蒂相连，一株顶几株。太棒了，这东西素来有金不换的名头，珍贵的很，定能卖个好价钱。赵离开开心心地将得之不易的37收起来，没一会儿就听到山林另一边传来楚尘呼唤他的声音。赵离赶紧过去，见到赵离，楚尘欣喜地招呼着他，纤长的手指指着一株绿色的植物给赵离看。七主，你快来看看，看这个是不是地锦草？楚尘跟着赵离漫山遍野的采药，赵离没闲着，他也不闲着，一副谦虚好学的样子，向赵离学习如何辨别药草。在赵离耐心的教导下，现在他也勉强可以辨认一些草药的特征，只是还不太准确，以至于每每看到似是草药的草株，他都要叫赵离过来帮他确认。楚尘认为这也是促进他和赵离情感加温的好计策。再好看的花瓶总有看腻的时候，丰富的内涵，共同的兴趣就不一样了。楚尘心里打着小算盘，看向赵离的眸光带着伪装的很好的崇拜。只要他稍微使点魅惑的手段，他就不信还征服不了赵离。不错不错，真是地锦草，楚尘你进步很大啊。赵离毫不吝啬的夸奖，伸手将楚尘找到的地锦草摘下，装进药筐子。没有多做停留，他很快又钻到另一片杂草丛中找草药去了。赵离一心想着人参灵芝什么也就不指望了，让他多找到一些37也是极好的。楚尘蹲在一旁，单手撑着脸，望着认真的赵离，薄削的唇勾起一个邪气十足的笑，漫不经心，勾魂摄魄。他是第一次觉得赵离这么顺眼，至少看了不是那么讨厌。赵离啊赵离，但愿你是真的烂泥扶得上墙，可成为我的依靠，如此也不枉费我苦心经营的努力讨好。楚尘心中想着，他已经不想再过担惊受怕、颠沛流离的日子了。楚尘想得入迷，全然不知危险正在靠近，直到杂草丛窸窣乱响，扰他清静，他才很是厌烦地回头查看异响发出的方向。翠绿的草丛很不平静，一片翠绿中隐隐约约可见一个快速移动着黄黑相间细长的东西。楚尘眉心微蹙着辨认，直到看清了那东西是什么，当即发出一声心惊胆跳的尖叫。蛇，是蛇，七主，有蛇！惊慌中，他正打算起身逃开，不料被脚下的杂草藤蔓绊到了脚，瞬间失了重心，整个人都重重扑到了草丛上。楚尘惊慌地回头，身后那条黄黑相间的毒蛇来势汹汹，张着血口，露出尖牙，撕咬了过来。完了！楚尘惊恐之余，认命地闭上了眼睛。预想之中的疼痛没有出现，出现的只有耳边一个压抑短暂的痛苦呻吟。楚尘感觉到自己被护在一个怀抱里，睁眼就看到了赵离痛苦狰狞的脸，而赵离的手正紧紧地扼住了那条蛇的7寸，稍一用力，便生生将那蛇拦腰捏死。他的右手手腕上有2个血口冒出血珠，那是蛇留下的咬痕。赵离被咬了。七主！楚尘终于反应过来发生了什么，他惊呼出声，难以置信眼前发生的一幕。赵离何以做到这一步，竟然不顾性命相护于他？如果之前的甜言蜜语、虚情假意皆可以伪装，那当下不顾性命之忧的救他护他，又如何装得出来？难道赵离对他真有几分真心？怎么可能？这样一来，那他之前虐待他的种种又该如何解释？
颜色鲜艳，金黄色，周身黑色横纹，居然是金环蛇。赵离勉强坐起身，观察着刚才被自己杀死的蛇的尸首，得出结论后，怨极反笑。金环蛇可是赫赫有名的毒蛇，与眼镜蛇、灰鼠蛇合成三蛇，以毒性很强闻名。毒性对人的神经、心脏等进行毁灭性的破坏，致死性极强。这运气也是没谁了。七主，你没事吧？你被蛇咬了。楚尘的眼眶红了一圈，急得如热锅上的蚂蚁。赵离不能死，不可以死，他一死，他也就完了。都怪我要是听你的话不跟着来，你就不用为了救我被毒蛇咬了。楚尘越说越伤心，有点急面，联想到接下来自己可能会面临暗无天日的遭遇，晶莹的泪水止不住往下流。他一张柔媚绝美的脸哭得有些扭曲，鼻子眼睛都发红，也没有损了他一丝一毫的美感。赵离瞧着，竟觉得这男人哭得该死的好看。继续哭，不要停。虽恶趣味的这般想，可赵离真没这么奇特的癖好，他最怕别人哭，连忙安慰道：哎，你别哭，我死不了，这蛇毒还不至于要了我的命。我刚刚在周围摘了许多清毒的药草，可以作为解毒的药引，我吃一些清毒，再清理一下伤口就没事了，哪里那么容易死啊？离君，你说的是真的吗？楚尘也不想表现得脆弱不堪，惹人心烦，乖乖地憋住了哭泣，可怜兮兮地问。他觉得赵离在唬他，那是金环蛇，野外遇上被咬，是个人都很难活命。我可不会拿性命开玩笑，当然是真的，放心。赵离见其不哭了，才埋头在药矿里找出清毒的草药生嚼，难吃的呲牙咧嘴。这味道真不好吃呀！楚尘心里虽还甚是担忧，但见赵离这般笃定，也不敢再说丧气话，免得惹赵离心烦。他非常清楚什么时候做什么事，才能给自己带来最大的利益。接下来，他故作乖巧地夸赞赵离的英勇和感激赵离的救命之恩，做小伏低，格外示好。赵离勉强应付，他强忍不适，在泉水边不断地挤出毒血，反复冲洗伤口。楚尘在一边看着干着急，却也帮不上忙。经过很长一段时间的处理，加上开始服下的清毒药草的辅助作用，赵离感觉体内蛇毒发作导致的胸闷气短、难以呼吸的症状逐渐消散。因处理及时得当，毒素很快便不足以对身体造成伤害，只是呼吸困难、轻微的眩晕感还是持续了很长一段时间。遭此意外，赵离不想在山上久留，只想赶紧下山，免得再生变故。赵离这般想，便立刻为下山做准备，拿过盛放药草的药矿整理。这时，楚尘才眼尖地发现，药矿里面竟不知何时多了一个乌黑发亮的灵芝。纵使他再不识药草，也知道这是个特别名贵的物件。青楼柳巷，那些令人讨厌的阔绰女人们，总是喜欢拿这些昂贵物件当作谈资，相互攀比炫耀。久而久之，楚尘耳濡目染，便好奇地翻书查看灵芝究竟是长什么样子。记忆中灵芝的模样正和赵离药矿中的一样，且赵离寻得的灵芝不仅很大，卖相还很好，应该可以变卖不少钱。虽有书籍佐证，但楚尘毕竟不曾亲眼见过，还是不甚确定，疑问道：七主，药筐里那是灵芝吗？运气好，在被蛇咬之前摘的。赵离云淡风轻道。楚尘惊讶地微张着嘴，愣愣地看着赵离气定神闲、稳如泰山的样子。灵芝这般珍贵的东西从他嘴里说出来，
轻的犹如一个随手把玩的物件，根本瞧不上眼。这和他之前遇到的那些攀比虚伪的女人犹如天壤之别。有那么一刹那，他甚至觉得那些女人浅薄到给赵黎提鞋都不配。回想起这一天下来，赵黎的表现是那般沉稳可靠，没有任何事情他无法处理，不能解决。所有天塌下来的大事，到了赵黎的面前，仿佛都变成一个随手就可解决的小事。越是细想，楚尘心中越是有一个笃定的声音在叫嚣着，他要得到赵黎，只有赵黎才有能力护着他。赵黎、楚尘二人下山回到顾家时已是深夜，赵黎周身疲惫，只想洗个热水澡倒头就睡。此刻他无比怀念他的席梦思软垫，光幻想着躺在上面有多舒服，他就昏昏欲睡了。就在这时，一双柔弱无骨的手缠上了他的肩膀，给他捏肩捶背，悄声道：妻主辛苦了，让楚尘来给你捏捏。舒服是舒服，可楚尘整个人几乎粘在他后背的攻势让赵黎很是接受无能。他赶紧借着烧水洗澡的由头跑进了厨房，楚尘不管，又追了过去。顾瑶瑜听到院子有声音，出来查看，便看到了这番情景，一个避之不及，一个纠缠不休。什么时候他们的位置居然调换了？居然轮到赵黎想躲着楚尘了。顾耀宇忍俊不禁地想，跛着脚往厨房走去。妻主，你回来了。顾耀宇站在厨房门口温润说道。赵黎回头见是顾耀宇后笑答：啊，正准备煮水沐浴休息呢，你还没休息吗？一旁的楚尘纠缠赵黎的热情在顾耀瑜出现时消了大半，心中怨道：正紧要关头来个碍事的。他奔忙一天又受了惊吓，也疲惫得不行了，没给顾耀瑜回答的机会，懒懒地缠着赵黎说几句暂别的小话，就越过顾耀瑜回房去了。妻主不用劳烦了，我也在妻主房内备好热水，妻主下去洗漱就行了。待楚尘走后，顾耀瑜赶紧说道，他嗓音温柔，煞是好听，话里的内容更动听。赵黎心中很是感动，赶紧道谢后便回房洗漱去了。洗漱完毕，赵黎刚处理好脏水回房，就看到床上已躺了一个人形的虚影。那人用被子将自己整个蒙住，心安理得地霸占了赵黎的床。赵黎满头黑线，直呼造孽，不用猜就知道是谁。楚尘，你怎么又跑来我这边了？赵黎心力交瘁地回身关上门，搬了个凳子坐到床边，还妄想接下来晓之以情动之以理地劝楚尘回去睡。偏偏楚尘不按套路出牌，没给他再多说话的机会。只见背中伸出一只纤长洁白的手，抓住赵黎的衣领用力一拖，赵黎不备，整个人就重心不稳地被拖上了床。楚尘一个翻身，迅速骑在赵黎的身上，一双手急切地开始解赵黎的衣服。你！赵黎这才反应过来，连忙抓住在他身上胡乱折腾的纤手，慌张道：你别乱来！楚尘并不收敛，唇边勾起一抹邪气四溢的笑容，蛊惑道：春宵一刻值千金啊，妻主。说着他就整个人趴下来，对着赵黎连啃带亲，很是卖力。赵黎很是无奈，他看出来了，为了不回青楼，楚尘确实很努力了，连他这般丑模样的都下得来嘴。好了，楚尘，你冷静点儿。赵黎凭着力量压制，很快便扭转了局势，从楚尘的魔爪下逃出来，得以喘息。后者一副被拒的悲愤委屈，一双好看的眸子直勾勾地盯着赵黎，仿佛在控诉：我都这么卖力了，你还不为所动，是不是不行？
马上他又想到，赵离一直不愿意与他肌肤之亲，难道是觉得他不干净？这可不行，要是他这么想，嫌弃了他该怎么办？需立刻解释清楚。记住，我很干净，我在青楼只卖艺不卖身，我是干净的，求你不要再拒绝我了。楚尘很委屈，他拼死保下的清白，在赵离眼里就这么不堪吗？我不是这个意思，我只是没准备好。溺水醒来后，我忘了很多事，我现在没办法和你这样。楚尘，我知道你也不愿意，你不用勉强自己。今天我们都很累了，都各自好好睡一觉好吗？你放心，我说到做到，肯定不会让任何人再把你带回青楼去。只要你愿意，这里就是你的家。赵离真的不知该如何去安抚一颗满是疮痍、充满不安的心。他能做的只是一次一次重复把话说清楚，不管楚尘信不信。说是说，但他点到即止。有些事情是不能戳穿的。楚尘经历了什么，他根本无法理解。他的不安，他的计算和委曲求全一旦被戳破，只怕会伤了他的心，让他难以收场。楚尘沉默了，他那双魅惑的眼睛中情绪翻涌，不知在想什么。俊美的脸上没了平日玩味的轻佻。他盯着赵离很久，似是想确认什么。不过很快，楚尘嘴角又浮起那抹熟悉轻佻的笑意，柔声示弱道：那我留下来和离君一起睡吧，我保证不乱动，乖乖睡觉，好不好嘛，离君？见状，赵离心里有些难受，有些心疼，很是遗憾地想到，楚尘似乎并不信他的话。看来在那些暗无天日的日子，他已经习惯了一切只信自己，只能靠自己的人生信条。旁人的话说得再动听，再真情实感，在他听来都很虚伪。罢了，那你记得乖乖睡觉，别乱动。赵离妥协了，这种事不能急于一时。他既然下定决心想帮楚尘，那就得耐心慢慢来。楚尘得逞，绽开一个很开怀的笑。他很懂得寸进尺之道，赵离一答应他留下，他就更进一步想要抱着赵离睡。赵离自然不依，说了句半真半假的狠话，才把人拦了回去。也许是因为连续奔忙2天，真的太累了，赵离这一晚睡得很沉，难得一夜无梦，以至于第2天早上起来时，赵离只觉神清气爽，精力旺盛到甚至很想围着房子跑2圈。早在醒来的时候，赵离已为自己探过脉象，他体内的蛇毒基本已经排解干净，再无大碍，就连先前穿越过来便一直存在于体内的毒素也消解了大半。赵离不禁猜想，难道以毒攻毒这一说法当真可行？若是生活在科学发达的21世纪，他还会做实验研究一下，但现在身处落后的古代，他还是稳妥点，选择对症下药。只需再调理一段时间，这长年累月潜伏在他身体里的毒素便会消失殆尽。而这慢性毒症潜伏在这具身体里时间不短，下毒者应该是锲而不舍地不断下毒，这具身体里堆积的毒素才会严重到如今这种程度。幸好原主身体好，毒素也是慢性的，还不到致命的量，原主才能安然活到溺水前。至于在漫长岁月里究竟是谁对原主不断下毒，他就无从得知了。赵离想得脑仁疼，干脆不想了，钻进厨房里想找些吃的。不出意外，顾耀瑜又在厨房里忙活。瞧他熟练无比的掌勺姿势，便知是个老师傅，常年和这些锅碗瓢盆打交道。一屋子的男人，总算有个靠谱的。顾耀瑜贤惠的让赵离欣慰。你怎么每次都起这般早？赵离走过去，
瞧着锅里已翻炒至散发出香味的青菜，不争气地咽了咽口水。香，很香，还很稀罕。这卷心菜对顾家来说可是个奢侈的东西。赵黎来了也有几日，除了木耳和老虎肉，其余他每顿饭都要接受被菜梗粥支配的恶心。好神奇，这些男人居然舍得夹菜了。顾妖鱼肩膀颤了一下，这次虽没被突然出现的赵黎吓到，但潜意识里对赵黎抹不去的恐惧，还是使他在听到赵黎声音的时候，自然而然地觉得害怕。尽管赵黎的声音听起来温和的不像话，但他还是控制不住自己惊恐的情绪。七主，家里诸事是分工的，诸位兄长很辛苦，每天都要去码头搬货，才能维持家里的生计。我腿脚不好，兄长们体谅，便将打理家务、烧菜煮饭的小事让我做了。这些事儿都是我分内的事儿，自然不能偷懒耽搁。顾耀瑜声音柔和地解释：“哪里是小事？若不是家里有你，顾耀庭他们怎么会有时间和心情无后顾之忧地去忙生计？你可以叫他们填饱肚子，这很重要。”赵黎很是郑重地说。他夸奖完顾耀瑜，就忍不住徒手拿起一片刚出锅的菜叶放进嘴里，烫得龇牙咧嘴也不在意，心满意足地嚼着菜叶子，脸上是小动作得逞的笑容。顾耀瑜望着赵黎笑得开怀的样子，不禁一愣，他仿佛坠入了赵黎那双带笑的眼睛，在他的眼睛里有真诚到纯粹的善意，干净明朗的喜悦，熠熠生辉，分外好看。难道他当真是在真心实意赞赏他的价值？可他是赵黎，是那个在噩梦深处不断唤他跛子、臭瘸子，欺辱他、打骂他，将他的自尊心碾压进泥土里，叫他活得越来越卑贱，低到尘埃里的那个罪人赵黎。那现在他又来说这些话做什么呢？是之前的手段玩腻了，换一种玩法来玩弄他吗？顾耀瑜，顾耀瑜！赵黎连唤了2声，很是无奈地叹道：“哎，呆呆的，你怎么老是喜欢在和我说话的时候走神？我问你，顾耀林醒了没有？”